你的倩影始终。山脚下男孩成员之一48岁的吴斌安今天早上在吉隆坡富贵纪念馆举殡，亲友和圈中好友黄逸飞、山脚下男孩其他成员都出席了葬礼。在道别仪式上，亲人好友都难掩内心的不舍，黄文生更是难过的流下了眼泪。随后吴斌安的灵柩在家人朋友的护送下送往沙南富贵山庄骨灰厂火化。尽管吴斌安已经离世，山脚下男孩已经不再完整，但是其他成员表示他们会尽力办好早前决定要主办的25周年演出。昨天我们有做了一个决定呢，就是要一定要做，虽然我们无法再完整，不过呢一定要把它做得更完美，要对得起斌安，对得起所有支持我们的朋友们。你的倩影始终无时无刻掠过我的心机。山脚下男孩原定在下个月开拍音乐纪录片，同时策划筹办成团25周年演唱会，没有想到重回舞台的计划还未实现，就意外痛失一名成员。无法克制自己。 NDV7 实习记者刘丽萍采访报道。你总是让我无奈地承认，我仍在。